在吞噬一切之后，结果必然牺牲在自己的贪欲之下。莎士比亚老实人就是傻瓜。虽然一片好心，莎士比亚谣言是一只凭着推测、猜疑和臆度吹响的笛子。莎士比亚简洁是智慧的灵魂，冗长是肤浅的早是莎士比亚为失策找理由，反而是该失策更明显。莎士比亚提起那个怪物，虽然是魔鬼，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，也会做天使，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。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。莎士比亚统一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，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。日光是一视同仁的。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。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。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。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张氏，无论是国王的冠冕摄政的宝剑大将的琼标，或是法官的礼服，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。莎士比亚什么地位，什么面子，多少愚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凛然而生。为莎士比亚，老实说，依旧有许多大人物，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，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获得的赞美声中，才可以认识它本身的价值。莎士比亚